蹲下来，拿个路灯当氛围，就可以拍出那种。今天的主题是什么？西班牙姐不知道。嘿，今天的主题是韩剧女主角。我要一个完整的这个墙，然后对焦对在墙上，我是虚的，跑向你。还有一个动静结合，车流过去的时候，我就在这边，我不动，车会动的。把我放在那个 yes 的下面。我先是虚的，对焦对在墙上，把我放在最角落上面。然后呢，镜头慢慢走过来，把我放在中间的时候，我回头看。